我这两天就想整个花椒鸡火锅吃一吃，完了我上网不就查教程吗？我的妈呀，太繁琐了，那步骤那老多，还要煮很久。完了我就发现这个花椒鸡的底料，然后我整了半只鸡，然后把这个浓汤包啊倒进去，再来1500毫升水，先小炖个半个小时。你要是不放鸡的话，就直接清水汤包煮开，完了你就可以开始涮东西了。吃之前可以先盛2碗鸡汤，特别鲜美。当然了，最主要的是它方便，还可以续汤。